这是什么呀？这种把小水母卷到发烧的东西叫做涡环，又称环形漩涡。如果你也想亲眼目睹这样的现象，只需在潜水时对着水母吐个泡泡，就会赋予它一种神奇的魔力。什么魔力？爱的魔力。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天。可是我害怕，爱情只是一瞬间，转眼会不见。我要慢慢冒险。李白乘舟将欲行，3000工资真不行。水母，一种没心没肺、活着不累的生物，在我国太平洋等海域均有分布，其身体的含水量可高达 95% 以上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有 5% 不是。对，而仅凭着 5% 的干货，他们硬是从5亿年前混到现在，成功熬过5次生物大灭绝，所以他们活得十分通透，没有脑子和心脏。但好在它有毒啊！还记得曾经有一只乌龟就深深地中了它的毒，竟愿为其当一只舔狗，当时这件事还上了电视来着。而众所周知，它们其实有2种形态，水母体和水螅体，即有性繁殖和无性繁殖。水母状态下，雌性和雄性会向外释放精卵子，使其在水中相遇，从而形成受精卵，变成新的水螅体，然后通过分裂变成一个一个的小水母。当外部环境恶劣时，它们就会直接逆转回水螅体，再通过分裂来实现无性繁殖。对，而水母中的得道高僧僧帽水母，又名葡萄牙战舰，是一种被赶出家门的剧毒水母。它这一生随波逐流，基本靠浪，利用浮囊在海面上漂浮，经常会超度一些小鱼小虾。此外，它还有一定的特长，触须特长，上面布满了毒刺细胞，小鱼经过时一旦触碰，就会立刻被毒素麻痹，届时水母便会缓缓收线，然后把消化触须插入鱼鳃，将其慢慢分解。但这个时候也不要慌，一定要沉着冷静，因为这样才会显得安详一些。